落座之后，阿美惊讶地发现，哎，这辆车上的乘客怎么都这么熟悉呢？就连大巴车上那三个空座儿都和他们上一辆车一模一样。妈妈，我们坐的这辆车和那辆车一模一样，还是那些叔叔阿姨。儿子的话突然惊醒了阿美，怪不得那么熟悉呢，现在这一车人就是两个小时以前那同一车人呢，车还是那辆车，乘客还是那些乘客，售票员还是那个售票员，司机也是那个司机，他们不都死了吗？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啊？阿美越想是越害怕，此时的阿美感觉到像是掉进了地狱一样，越发的感觉车里边的气氛是阴森恐怖起来。阿美越想越害怕，她偷偷的跟老公说，老公，你看看，我们之前坐的就是一辆车，乘客还是那些人，一个不多一个不少啊，可是新闻里边不是说他们都已经死了吗？她老公听阿美这么一说，就向车里边的乘客看了看，果然还是原来那些乘客，而且所有的乘客都是面无表情地看着他们。老公趴在阿美的耳朵边上小声说道，老婆，咱们找个借口赶紧下车吧。司机停车，我们有急事要下车。阿美说着，他们三个人起身就要下车，大巴车是继续行驶的。那售票员冷冷地说了一句，你们的事可真多，怎么又要下车？阿美紧张地说，我们还有点事啊，没办完呢，现在得下车回去。售票员轻声的一哼，想下车？哼，那怎么行，我们就是回来接你们的，就算是我们同意了，这所有的乘客也会不答应的。乘客们，你们说是不是啊？就是，不能放他们下车，他们这事可真多，又要下车。想得美，这车是你家的，想下就下呀。这一次你们下不去了，把我们害得这么惨，还想跑，门儿都没有。阿美一听这心里边就更慌了，你们凭什么不让我们下车呀？坐不坐车是我们的权利，你们管不着。售票员面无表情地说，两个小时以前你们下车，没有人阻拦你们，那是你们的权利，现在又要下车，我们是不会答应的。既然你们上来了，那我们就团圆了。阿美发现全车的乘客都在用极为恐怖的眼神看着他们，要不是你们下车耽误了时间，我们就不会出事儿。乘客中有一个人这么说了一句，阿美还想辩解呢，我们是提前下的车，你们后来出的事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售票员就阴冷着脸说，既然你们都知道了，那就明说了，如果你们当时没闹着下车，山上滚落的大石头就不会砸中我们，我们就不会死。我们都死了，你们还能活着吗？这时候大巴车突然剧烈地抖动了起来，就听到咣的一声巨响，好像是被什么东西给砸着了，随后车里边的惊叫声、呼救声、哀嚎声是响成一片。只见满车的乘客都是浑身血肉模糊的，面目狰狞，一步一步的朝阿美他们走了过来。又一条新闻刷爆了人们的眼球，在清理完事故现场之后，已经被砸烂拧得像麻花一样的大巴车居然又出现了三具完好无损的尸体，死相很诡异，都瞪着眼张着嘴，法医鉴定是死于心脏骤停，外界猜测可能是看到了什么非常恐怖的事情被活活吓死的。根据调取车站售票室监控视频的调查，大巴车离开车站时车内共有38人，中途他们4人下了车，在车祸时车上是34人，为什么一个小时后他们3人也死了，而且尸体居然出现在报废的大巴车里，专家也没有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还有一个老太太幸运地躲过了这一劫，
他是这辆大巴车上唯一活下的人，警方正在全力查找，具体原因现在还在调查当中。听完这个故事，我觉得有句话特别适用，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呢。好了，这就是夺命大巴车的故事。